当然也看到真侪温暖的故事，吼、一个 CNN 的记者，拄接到因太太安尼甲我，就通着10秒钟的电话尔，开车6、7点钟，吼、然后因无机械啊，只要用手一直握，一直握，救着因某，嘛救着因某的同事，吼、因某本来就伫迄个所在伫做慈善的事业，做慈善的事业，吼、真正有遮侪，当然即摆呢，全世界也拢派出搜救的部队，包括咱台湾，吼、台湾有即几档累积即个经验，吼、现出时咱的即由红十字会，吼、外交部消防局已经即个咱的搜救队含搜救犬已经出发，吼、咱的政府代表咱的国家，台湾人的疼心，先捐500万美金，吼、当然总统伫考虑要去加勒比海访问，嘛咧思考讲是毋是到时有法度袂共收过缴的时阵要我对多明尼加就是伊隔壁国吼，就近来甲因关心。当然咱的大赛、次大赛吼，公赛拢受伤，拢受伤，但是因非常的坚强。即伫遮，咱来甲遮的第一线、第上辛苦的外交人员吼，尤其在即款的情形之下，大家应该拍拍者，甲因鼓励者吼。因讲因要真紧，佫倒转去灾区，坚守伊的岗位坚守伊职务吼，这真正受人感动肯定吼。真侪拢也是有真认真的一寡认真的人吼，认真的代志吼。我相信后壁佫较侪温暖的工课会一直来发生感动。伫遮小弟先甲你报告者，咱外交部发起的邮政划拨账户吼，1989真好记嘛吼，那就1989年19891670，19891670，19891670吼，这邮拨账号会使救灾啦吼。名就是叫做外交部海外赈灾专户吼，外交部海外赈灾专户吼，外交部海外赈灾专户吼，来乡亲连咪较有时间，咱就插播世界展览会其他的团体的这个救援的电话，还是划拨的账号吼。所以是毋是来到遮，咱先请大家来欣赏一条歌曲。面对着遮尔凄惨，咱甲这条歌送互海底的朋友，这是一个地球村的时代，咱拢是兄弟姊妹。这条叫做《天总是拢会光》，希望咱大家都爱坚强，好唔好？请大家来欣赏。各位热心好朋友、听众朋友吼，这是97.3，小弟是李应元，继续伫咱有影上大声，规礼拜即个节目伫空中来甲大家服务吼。天已经暗了吼，天已经非常的暗昏了吼。日夜的即个温差真大，请大家都爱穿好烧。在即款 H1N1 未完全过去吼，未完全结束，即个流行未结束的时阵，咱对即个健康就爱特别来注意吼。拄则即条歌是郑志仁先生吼，伊是学医学细胞学放射线学吼。的一个朋友，彰化二水人，1951年出世吼，郑志仁先生吼，伊写真侪包括Formosa 吼，即条歌会使讲真侪条歌写了拢真好听，大家拢真爱唱吼。伊讲即个相信天总是会光啦吼，总是会光吼。不管即个即个窗外的即个夜，会使讲长甲无边啦吼，悲欢的岁月吼。但是暗暝虽然遮尔长，但是呢，天总是会光。这是咱台湾人，好无？咱用台湾人的一个关心，送互海底的遮受苦的遮好朋友，吼，天一定会光吼，在恁坐咧迄个所在，伫等。全世界来甲恁救援，吼！希望大家都爱坚强。再度甲大家报告，吼，咱外交部发起的即个捐款的即个账号，邮政划拨账号是19891670，户名叫外交部海外赈灾专户，外交部海外赈灾专户，
1989、1670哦，真好记吼。啊，咱政府代表咱2300万人，已经成关这500万吼。啊，咱个集中来使用。除了咱这个搜救队以外，咱真欢喜咱台湾陆组会也预定咧19哦，今日16吼，搁3天，因也要出发去海地提供医疗服务。陆组会会长刘启群医师是咱台北县的医师伊长期非常的热心，会使讲组着真侪医生、牙医师护理师心理治疗师社会社工人员去非洲、去南美洲、去西藏甚至去这个达拉萨拉就是达赖喇嘛西藏人流亡伫印度迄个所在小弟捌陪因去一届咱嘛捌捐10万块美金，互即个西藏的遮个身心较无拄好的囡仔所以老医师即个叫做台湾陆组会所以大家因第一批是60个人，因组织着60个人到时要看讲若需要的情形即个是毋是搁组织第2批刘启群陆组会大家会使咧网络来去找非常有爱心的一寡遮个咱医界的先进非常的好非常的好过来这段呢，咱是毋是除了即个代志以外，即个Google的即个代志Google即个代志呢咱拢知言论自由是咱台湾人过去拍拼的目标，也是世界进步的原动力各种表意的自由集会自由即摆当然即个世界已经是这网络的世界但是就是中国非常强的一个国家但是相对非常落伍的国家。对咱前2礼拜拢讲到因对即个即个刘小波安尼来甲判一个11档煽动叛乱国家的罪名，咱听起来真熟悉的一个罪名就对了即摆咱就过去国民党在戒严时代检查言论、检查批信、检查杂志、检查所有出版的文章甚至迄文章面顶拢甲砍乌印因感觉讲安尼甲砍咧思想就袂交流啦思想就袂交流有即款的讲法即摆中国也是共款，继续咱会使讲所谓共产国家、独裁国家、专制国家的这做法因感觉讲因有法度管制着网络所以用骇客来骚扰这Google当然除了这以外啦伊当然有足侪奇奇怪怪以前讲就叫做绿霸绿霸会安尼一个设备要求都爱装即款设备讲或者是要过滤一个歹的节目其实是中国要控制所以因这个 Google 这个最大的搜寻引擎决定在考虑了其实已经讲了一段期间要退出中国的市场那这2天美国东亚与太平洋事务的助理国务卿副助理国务卿嘛召见中国的外交官，要求解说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克劳利讲这款的代志是真正是妨害到这个自由言论的自由因希望要来较了解，希望中国会使提出一个说明当然是种声援Google这已经毋是自由市场的一个简单的代志、单纯的代志这是一个会使讲是全人类行入来这个自由言论民主的社会、人权的社会的时阵安尼一个大国，安尼一个做法非常的阿爸所以咱伫遮大家来个声援这个Google来甲拍拼者无咱是毋是过来进入咱这个半点钟的时间的这个广告的时间，了再个继续来和大家来探讨地质法相关的代志好多谢各位热线和平的听众朋友短这个广告时间了后，搁伫空中来甲大家服务。
小弟是李应元，嘛是延续咱有影上大声规礼拜节目来甲你服务咱当然除了咱台北地区是97.3 FM 以外，嘉义之音91.3，高雄民生电台89.7，个228网络电台当然有诶啦，跨县市可能多少也会使听到